有一架从东京飞高雄的班机，整整在空中盘旋了30分钟。机长广播表示，由于高雄正在下雷雨，因此无法降落。往窗外看去，空中一片雾茫茫，云层很厚，大雨不断。幸好没有造成飞机颠簸或是失速。最后是整整盘旋了30分钟，旅客还记录飞行的轨迹图，飞机就在空中不断的绕圈圈。乘客落地后惊魂未定，直说绕到头都晕了。幸好虽然延误，但是安全降落。